像寒云夜，彻夜无眠。我受了一切，为了我和世界的安宁，我连命都可以不要，却是你买的这个安宁，我绝不能让鬼婿再看看。你有一天，他竟然要杀我，纵使有千万的刀兵抢劫，我也绝对不会让你变成灰烬。我们一起经历人生，我知道你是什么，你是勇敢，开启归墟，但是你绝对不会这么做。就算全世界的人都不相信你，我信。